2020年5月26日，对于何鸿燊家族来说，这是不平凡的一天。这一天，不会赌钱的赌王何鸿燊去世，享年98岁。作为一名著名的企业家，何鸿燊除了在生意场上如鱼得水，他还为国家做了很多贡献。他不仅成立了航天科技人才培训基金会，还将12铜首中的猪首捐给了保利艺术博物馆，将马首捐给了国家文物局。可以说，赌王的一生充满了传奇色彩。赌王去世后，他生前留下的5000亿巨额资产成为了人们讨论的话题。因为赌王共娶了4个老婆，有6个儿子，11个女儿，他所留下的巨额资产绝对够他的后代高质量的繁衍下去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这些家产经过几轮争夺，早已分割完毕，其中大部分被二房蓝琼英所掌握。而三位太太之所以能分得这么多资产，都与赌王的原配夫人李婉华有必不可少的关系。可以说，赌王的4位女人中，只有原配李婉华是嫁给了何鸿燊，而不是赌王。因为当年赌王何鸿燊与李婉华也曾拥有过令人向往的爱情故事，两人的爱情故事还曾被改编成系列电影《赌城大亨》。李婉华，葡萄牙人，1924年出生，于2004年2月21日去世。如果按照现代词形容，可以说李婉华是实打实的白富美，因为她的祖先曾在葡萄牙当高官，而她的律师父亲是当地的唯一一位公证人，并且她父亲在葡萄牙和澳门拥有很多物业。李婉华年轻时长相精致，曾被誉为澳门街第一美人，当年被她吸引的追求者无数。但是在众多追求者中，李婉华却选择了当时还是穷小子的何鸿燊。其实何鸿燊也是出生于世家，后来因家道中落，他只带了10块钱就从香港来到了澳门。后来因工作原因，何鸿燊认识了李婉华，两人第一次见面，何鸿燊就被这位美女所吸引，展开了猛烈的追求。因为他是葡萄牙人，所以何鸿燊专门学习了葡语来追求李婉华。由于当时李婉华还在上学，为了见面，何鸿燊就趁人家放学时骑车去李婉华所住的山水园约会。何鸿燊下班后还会约李婉华喝茶，就这样两人走在了一起。赌王外甥孙敬红曾说，何鸿燊起家全靠李婉华。1942年，两人结婚后，赌王就做了岳父的秘书。由于李婉华的父亲是当地唯一一个公证人，所以做秘书的那段时间，何鸿燊结识了不少人脉，长了不少见识。1945年，何鸿燊当选了当地贸易局供应部主任。之后，他用自己的100万红利创建了公司，逐渐走向赌王之路。那段时间，何鸿燊干事业，李婉华照顾他们的1子3女，生活很是幸福。但就在丈夫事业干得有声有色时，李婉华却患上了结肠炎，因为此病未能根治，所以导致引起了其他并发症，这就迫使李婉华切除了胃部后不得不吃流食。不久后，李婉华的体重急剧显瘦，个人状态十分差。据说刚开始，赌王还对妻子呵护有加，不管多忙都会和妻子聊天打扑克，说不管妻子变成什么样，都会像从前那样爱她。但没过几个月，赌王就以当时的大清律例为理由娶了蓝琼英。虽然当时李婉华有10万个不愿意，但他也没办法阻止，只有答应。针对此事，赌王也曾在书中说：“我不能一辈子当和尚，自己家大业大，需要一名女性操持家务，陪伴自己。”1973年，原配李婉华在葡萄牙遭遇车祸，昏迷一个月，醒来后便丧失了大部分记忆。8年后，赌王和李婉华的独子碰上了同样的遭遇，在车祸中去世。他们的大女儿得知此消息后，急火攻心，在国外流浪了10几年，便离开了人世。人到晚年的李婉华，尝尽了白发人送黑发人的滋味，从此后看破红尘。尽管赌王又娶了3姨太4姨太，相继生了一个又一个孩子，他都不再过问。2004年，李婉华因病去世，享年80岁。如今16年后，赌王也走到了生命的终点。也有网友问，不知道后来赌王是否还爱着李婉华。我想这个问题现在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如果当时李婉华没有选择何鸿燊，那如今赌王又会是谁呢？好了，欢迎在视频下方说些你想。